後來鄉親講8月這粒風颱有機會挑戰風王，沿海地區可能會出現到10級到11級的強風。家人有學校的老師一透早咧打玻璃，用黏帶打出到 X 的字形、甲正的字形。不過內政部講有實驗來指出，安尼打並無較好。去年3到1風颱來的時，高雄前金區一間飯店派出5個員工，用馬身去經玻璃大門。當時上大陣風超過10級，受災的也有超傷。規面玻璃予風扇甲破去，這個為了因應8月風颱來，飯店的業者也做好準備。現在飯店的窗戶啊、玻璃都是使用強化玻璃，所以這部分就比較不會使用貼膠帶來做一個防彈，因為本身的厚度跟強度是耐用度是夠的。高雄這間飯店窗仔門全部攏改用強化玻璃，佮淨設防水閘門，風也風好。根據氣象署的資料，8月風颱明仔載暗時到後日的早起是影響上大時。明仔載沿海地區可能會出現10級到11級的強風，其中桃園以北上大程度，包括雙北、基隆、桃園、宜蘭、馬祖、蘭嶼甲綠島，上大陣風可能來到12級。基隆有學校的老師煩惱風颱會帶來災情，早起就佇玻璃打黏布。很多人會將玻璃貼成 X 字形或是井字形，不過根據實驗呢，這樣反而讓玻璃應力更加集中，比沒有貼膠帶的玻璃更容易破。內政部講，根據建築研究所的實驗，佇窗仔門的玻璃打黏布，無法度增加玻璃的強度，也袂當防止玻璃破去。建議民眾經符合 CNS 國家標準的門窗框啊，甲玻璃。因為怕這次颱風天可能風雨會比較大，裡面可以做一個先維護的措施，禁止人車的通行，以避免在颱風天的時候發生的任何一些問題。8月風颱步步進逼，全台嚴陣以待，各地颱風好也未來之前完成準備，降低風險。